大家好，我是春池玻璃林建仲。那今天跟各位介绍说，废玻璃回收之后如何被制成再利用的一个产品哦。那各位可以想象得到，我们走在马路上哈，看到马路上的柏油会闪闪发亮的，事实上那个就是加废玻璃。我们将废玻璃回收之后做成的再生材料，添加到柏油里面，让道路产生闪闪发亮的一个效果，增加行车的一个安全哦。所以废玻璃它回收的用途是非常广的，建材是其中一个。那我们也可以把它回收之后做成一个亮彩琉璃的这样的一个产品。各位看到我背后闪闪发亮的这些玻璃颗粒哈，事实上这个就是用废玻璃所做的。我们平常喝的一些牛奶瓶罐啊，小朋友喝的牛奶瓶啊，或者是说大人所喝的那些啤酒瓶，我们回收之后把它打碎，打碎之后会有锐利的锐角，这个锐角我们就不能拿来做建材啦，但是我们就是把那个锐角会割伤人的锐角把它给收缩掉，把它给去除掉，呈现一个不定型但是又是非常光滑表面的一个材料。我们把它铺在道路上面，我们把它铺在墙壁上，就可以呈现出不同的一个造景，不同的一种设计的一个感觉。所以各位如果说想象一下，如果说你的房间是被这个玻璃回收之后所做成的亮彩琉璃给包围住，然后产生很丰富的一个色泽，这样子的话，你是不是会觉得说自己仿佛是在一个很丰富、很有特色的一个房间里面？所以废玻璃回收它的用途是非常广的。例如说，我们也可以把它做成玻璃艺术品哦。例如说，我们也可以把它做成其他的一个玻璃的瓶罐哦。甚至于呢，现在最热门的LCD 电视，各位所看到 LCD 电视，事实上它也是废玻璃回收再利用之后的一个产品。玻璃回收之后，如果有经过一个专业的把它回收再利用，事实上是可以减少我们非常多的一个废弃物的产生。当然，它所做出来的一些再生产品呢，也可以让我们不需要再去开发更多的原料来做成我们所需要的产品。所以我举一个例子来讲，像亮彩琉璃来讲，它是用各位所用过的废玻璃瓶回收再制的。那这样的一个建材呢，我们可以把它的广泛使用，是不是我们就不需要再去开发更多的去山里面去挖一些石头啦，去河床里面挖一些沙，自然对环境就有一些那个保护跟减少破坏的一个作用哦。那例如说如果说我们这些废玻璃如果不加以再利用的话，各位请想象一下，我们每天所生产出来的这些玻璃的废弃物，如果长期累积下来，一整年在我们台湾保守估计有将近100万吨的一个废玻璃，而这100万吨的废玻璃如果说放在你家里后面你也不喜欢，放在别的地方可能又会造成环境的污染。所以废玻璃回收再利用它是非常重要的一门工作哦。甚至于在国际间对于环境的一个评比哦，废玻璃的一个再利用事实上是列为都市是否开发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哦。所以在台湾各位非常幸运的哦，我们将废玻璃开发到建材，开发到工业生产的原料，跟另外我们开发到跟我们民生息息相关的，例如说我们在做成玻璃盘子啊，玻璃的杯子啊，甚至于我们在做成玻璃的艺术品。所以这些再利用都是对我们环境非常非常大的一个帮助。